我就甲你讲，对了出去来看。以后对不？以后都袂啊。好，开来玩它了。慢慢收，慢慢收。啊，免啊！叫一个打好，有安尼就好诶。哎呦，哎呀，啊，你是搭几日转来？搭几日对病院转来？啊，搭几日转来？转来8天啊。 8天啊，哦，一礼拜啊，对啊安尼无怪你会当来。2015，两年啦。啊，无哪一有啦，咱基本空。你有发迄转来无？有啊。那后摆若做好了，你爱来吗？哦。 50几年前，前使会的会士们来到头城，传播耶稣的福音。当然，他们的脚步到达每一个大小的村落。那在他们的传播福音的时候，发现到也看到，竟然社区里面有很多的老人。那因为农渔村年轻人都外出，那这些老人家在渔村里面没有得到很好的照顾，神父们就把他接回到他们的宿舍，暂时的给他们暂时的照顾，也没有想到说要成立圣方济安老院这个，但是每天出去，然后每天去传播福音的时候，竟然发现有很多很多的老人都很需要这样子的照顾，所以一个接一个的一个一个的把他们带回来。那带了好几位之后，神父们发现他们有困难照顾这样子的长者，所以特别邀请他们的兄妹会就是天主教的仁爱修女会的修女们来担任这个照顾的工作。那正是比较属于社区式、机构式的照顾，也就是从民国64年开始修女们就正式的让这些老人得到比较专业一点，然后特别是医护的照顾他们的衣食，也特别在这样子的给予的生活里面提供他们心灵的需要，以及陪伴他们到终老。就是那个很辛苦，很辛苦，修女们就是没有工作人帮忙他们，修女要做饭啊，修女要洗衣服啊，修女要照顾老人，还有跟他们还有那个教堂，他们很开始的时候很辛苦。什么人好你？你会记得无？袂记哩啊，要记你啊？我你小年互你的啊？我孙啊，无啦，迄个是你的孙。毋过迄个圣诞节伊时阵，我互你迄个。那个阿嬷以前，我们进他来在这里住，因为他一个人在家里，没有人帮忙他，所以我们拜托来，他生病在里面，没有人照顾他，所以他来。这个坏掉了，所以要修理安尼袂好。你讲，我以前我叫你阿母，嘿啦，叫你啊，老啊，老啊。老啊，就因为来这边已经10几年了，我来的时候看到修女们啦，还有这些邓主任呐，还有这些志工们对长者的那种无私的奉献，那我觉得非常的感动。那一般的长者可能他们在家里就只看电视啦，然后就是吃饭啊、睡觉啊，然后就等儿女回来。可是来这边不一样哦，来这边的话，它有一连串的一些课程比如说他们有卡拉 OK 的，那有写书法的，有绘画的，甚至有画图、有带动的。那让我觉得说，我们也会老嘛，对不对？我们都希望说，我们以后老的生活能够过得非常的好。那我在这边真的是让我觉得，咱是大人有迄个阳光，你知道吗？因为咱有的人讲，老人是夕阳，觉得我不是来这边之后，我看到咱的是大人，大家拢安尼花头美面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的感动。我在这边当义工期间呢，已经6年了哈。上至院长又是余院长他自己每天早上去买菜，还服侍老人喂老人吃饭帮老人推轮椅。
他年纪已经80多岁的高龄，哇，实在令我非常的感动啊。所以说，助人有快乐之本啊，能够尽自己之力，能力所及，服务老人啊，心里也是感到很快乐。想在西皮偏休北去。人生在世，疲惫那安老院一直到现在，民国64年到现在已经37个年头因为法令的要求，那跟事实上社区长者的需要、地方的需要，特别是对房间的部分。会要求要有一个简易的厕所。那我们是早期民国40-50年前盖的建筑物，64年服务到现在，这个空间的限制让我们没有办法在房间里面增设一个简易的厕所，让长辈们使用。我们的房间原先早期的时候。神父修女们在照顾这些孤苦无依的长者，设计的是给长辈们有一些独立的空间，当然也有跟其他的长者共同使用一间寝室的，比如说像这一间，之前是有2位长者住，那因应现在的法令的规定，如果我要把这个房间设立一个简易的厕所，那这样等于说这间房间就只能1位长者的寝室。以现在的这个寝室的改建的话，等于说我们这个家会更小，非常非常的小。老的建筑物里面还要有一个无障碍的设施，那因为老的建筑物要增设电梯也是个非常困难，所以在神父修女们开会的决定。把现在的房子拆了，然后盖更好的，让他们能够在这个更好的环境、更舒适的环境、无障碍的环境获得非常好的照顾，特别是天主的爱、满满的爱以及祝福在这里终老。迄你的位啊咧吼，以前你拢坐遐咧吼，他以前吃饱饭他就会回到这个地方，因为这边是长辈1楼，看电视、休息、聊天的地方，那他都有固定的一个位置，他很喜欢就走回来这样子。这拢跳起来，椅啊拢跳起来，你行好，你还换好，有困难无？以前你遮拢有椅啊，互你换，即马拢无，行好，你要看？眠床拢无啊。孙这看这个。我常跟人家说，圣方济在50年前是头城唯一的老人院，50年后很特别，我们还是唯一的，因为头城这个地方没有工作机会，年轻人都外流，那都剩下老人，所以老人人口比率非常非常的高，已经是14%的比率。那头城还有很多的孤苦无依的长者，特别是独居的长者，还有他没有家人的长者，好多还在社区里面。圣方济是头城唯一的社福单位，很需要我们继续为这些长者，我们会愿意做，没有人愿意做的，因为头城没有人愿意来，没有其他的机构来这里开设老人院，所以在神父们照顾弱小者的使命，所以他们决定还是愿意继续在圣方济，因为我们还是看到那些需要者的声音，听到他们的声音。真正的，我头拄啊真心肝真艰苦，就是头拄阿坤吼，我豆豆带伊去楼顶看的时阵，伊心肝讲有讲我爱疼啦，拢疼。安尼
一直看，一直看吼。我生活真艰苦，就是讲，大家分开就对了。对啊，歹势。对啦对啦。恁的厝甲恁拆个安尼，甲大家报告，厝拆了，就准备就爱开始来起，吼，大约爱起2年，新的厝起好好，起好的时阵，借问大家有要转来住无？哇！客人要转来无？袂无。哟，我无知着。安尼哟，安怎讲？你若想要转来，我叫阿瑶去甲你载，好无？好啊。好哈。哦，安尼真好。我甲你带转来。好，今仔日阿瑶甲你带。那我觉得头城好像规模比较好的养护院真的是好像没有，所以我是希望说，大家真的我们咱弄给老啦哈，我们要有那种爱护的心情，这边要重建。大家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一起来帮助他们，让我们头城这边呢有一个更好，然后更棒的环境呢，让我们的长者能够更加的有活力，然后更加的健康快乐。现在因为改建，这些院民都已经分散到全县的各安养院了。他们要离开的时候也是心里很难过了我们希望。赶快重建重建以后需要大家发挥大爱的精神尽量的慷慨解囊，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使这个安养院生活安养院早日重建完成。有福气就倒来讲大啦，无福气就无法度。重新都起好，你有想要搁转来？有啦。遮较好吼。遮空气较好啦。双脚坐坐跪落去，保庇平安，大家大赚。对啦，哇，这个。小李啊，再见啊！再见。再见喽，小李哦。你莫讲食饱啊，要讲让盛芳记在头城这个地方、南阳这个地方，照顾鳏寡孤独贫困者、孤苦无依的长者，这是我们的使命，也是地方的需要。好啊好啊。2年过后，你几岁2年到79。79啊，遐哇！哇，安尼个少年，2年了你偌济？几岁？95年，你看，83的款哦，还是84？你袂晓讲。我嘛，你2年了几岁？你今年几岁？大家替你算。你几岁？2年了95了。哇，2年了95。